敢不敢相信，我现在正踩在一座巨大的湖泊上？欢迎来到冬季限定的大沼国定公园。冬天来大沼，一定要体验冰上钓公鱼。在厚厚的冰层打个洞，拿着这根超迷你的钓竿，看谁才是天才小钓手。哦，动了，拉起来！哇，钓到了！这就是传说中的西太公鱼，银色透明的，超级漂亮。钓鱼不是重点，重点是直接现场炸成天妇罗。在零下的气温吃刚炸好的热腾腾公鱼，外酥内嫩，好吃到想流泪。冰上钓鱼真的会上瘾。钓完鱼肚子还没饱，下集带你去吃大沼公园100年历史的传奇酱油团子。